我们台湾即将在13号，也就是下周六的时候，就要举行大选了。根据路透5号的报道，美国官员向台湾3位的总统候选人都强调过了，美方希望未来的新政府在国防以及维持台海现状的方面保持政策的延续性。对于美台国防合作是否会因为台湾换党执政而削弱，华府不免存在疑虑。但是有美国学者认为了，如果是国民党总统候选人侯友宜胜选的话，那么两岸紧张局势就得以缓解，也可以呢争取到更多的时间推动国防改革。看到总统大选真的是进入了最后倒数了，只剩下7天了。国民党选前黄金周末是抢攻了台南赖清德的本命区举办的团结胜利大会，包含了前总统马英九、前高雄市长韩国瑜等大咖全部都有出席。侯友宜火力全开，直呼台南的乡亲把民进党给宠坏了，呼吁民众要觉醒，票投侯康配，才能够给年轻人一个未来。给我一个总统侯友宜。民众穿着国旗装，手拿国旗疯狂挥舞。选战倒数计时，国民党在台南大造势，现场宛如大型国旗派对，气势磅礴。侯友宜动算，侯友宜动算。蓝营大将全数归队，正副总统候选人侯友宜、赵少康、马英九、韩国瑜大咖全聚集。造势现场涌入上万支持者，要在赖清德本命区扭转乾坤。请问你这辈子有喝过？乌金贪污，一件一件，你敢会愤怒？兄弟也做，性格不好，前面这栋你哪会靠？侯友宜用俗谚形容民进党太受宠，已经不懂得如何为民服务。这8年来，不仅贪污不断，爱台湾变爱台币，只有翻转才能带来改变和希望。赖皮寮，刚才想考靠狗拜赖清德，连这样一个简单的事情都解决不了，我们放心把国家大政交给他吗？放心吗？不放心。小小违建案，赖清德两手一摊，试问未来国家大政该怎么解决？贪污滥权爱财色，他已经不再是以前的那个民进党了，我们要给他一些教训。马英九痛批赖清德来当总统只会让黑金复辟，只有侯康配当选才能把封存30年疫苗合约都揭开来。你们疼爱民进党太久太久了，怕被宠坏了。爱台湾的民进党变什么？爱台币。顾主权的民进党变成什么？顾钞票。选举进入最后冲刺，蓝营大团结，集中火力，要翻转台湾未来。记者黄明君、范雅乔 SNG 小组台南报道。好，所以国民党在昨天的这个台南举办的团结胜利大会，韩国瑜他就特别强调说了，所有呼吁总统支持柯文哲、立法院长支持韩国瑜的说法，他说这个通通都是误导，而且绝对不会有所谓的总统柯文哲、院长韩国瑜这样的可能。他呼吁了所有支持者一定要擦亮眼睛，全力的支持国民党的侯康配。所有误认为被误导，总统支持柯文哲，立法院长支持韩国瑜，都是错误的。对，我们一定要集中选票，支持总统、副总统候选人侯友宜、赵少康，支持韩国瑜的好朋友，擦亮眼睛。2024年总统的选举，是我们台湾的命运，中华民国国运最重要的一场选举，爱护韩国瑜的好朋友，不要被误导。没有总统柯文哲、立法院长韩国瑜，没有这种可能。我们全力支持最重要的侯友宜。谢谢。侯友宜新北扫街，竟然是有民进党的里长信赖之友会干部公开支持站台。那么对于最近的反对 face 的争议，赖清德竟然又说是中共借选，蓝军就嘲讽赖清德了，现在是不是连你自己咳嗽都要推说是大陆的错？大选倒数，侯友宜猛攻新北深绿票仓，一到芦洲立刻拔庄，有民进党里长不但一路陪扫街，还送上好彩头力挺。侯友宜，动身动身动身。
民进党新来之友会的芦洲里长联谊会长苏雅琪拼命比三号高喊动算，不知是不是赖清德看到快吐血。里长下午哀怨的发声明澄清，他没被拔庄会挺赖萧沛。选前侯友宜带端牛肉，需要让97万弱势大学生及研究生读公私立大学免学费。赵少康也承诺，侯康若当选，三个月内护理人员薪资每月提高10000元。那你民进党做不到，侯友宜、赵少康来做啊！你民进党的钱乱花一通，高端疫苗啊，你跟着疫苗政策不知道浪费了多少钱，给他加10000块是很卑微的。回防南高屏，对于民众反废死议题就是不表态，还说是中共介入选举，被问及只剩这种反应。谢谢，我们今天联访结束，不好意思，我们今天联访到这边结束。你一定要说清楚，莫挖头得罩，不但莫爱跟我清楚，反而你讲好这中国建设，你是不是伫边只加什么加速的伤口上再度撒盐巴，真正无花无合晒呢？说反对 face 是中国借选，网友炸裂狂轰，台湾70%反 face 民众都是共产党就对了，现在去大陆旅游是中共借选，绿委报新案影片是中共借选，怎么连民众反对废除死刑通通变中共搞鬼？难道民进党看不顺眼的通通推给阿共就对了？我看他如果开车开不好也是中国借选，他的头发不是很整齐也是中国借选，萧美琴咳嗽可能也是中国借选，民进党从头到尾现在只想到一招叫做中国借选。到了选举才知道，民进党把大陆当超好用遮羞布，高兴就拿来挡一挡，不分议题有够好用。记者谢荣鲁、李一璇 SNG 小组台北报道。侯友宜在昨天是回访芦洲，当地的民进党籍的这个里长呢，苏雅琪，他不仅是全程的陪同，还不时比出三号挺侯拔庄的意味浓厚。但是疑似是党内的压力太过庞大了，苏雅琪他发布了声明道歉，表示自己一时的疏忽造成了全党上下以及支持者的困扰与不安。对此，台北市议员刘采薇就痛批说了一位芦洲里长他的道歉信，说明了7年来台湾的民主不只是开倒车，自由也是逐渐的离我们远去，再来4年他完全不敢想象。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2-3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